有粉丝给我们寄过来这么一个东西啊，飞机上用的地平仪。我们先看一下它长什么样。首先呢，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它呈一个圆柱体状，然后呢前面有个玻璃，玻璃里边有个球，球可以上下动，然后左边这个东西可以调中间这个刻度，可以走来走去。右边这个按键写的启动前按压，下一步流程应该是我给它通电，然后让它工作起来，大家欢呼，我操牛逼。但是呢，问题出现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引脚，你会发现它后边是个航空接头，然后出来了三根线，这三根线仔细看，它长得一模一样呀，一模一样。所以不知道引脚定义，我也不敢随便给它加电。接下来要怎么办？只能是上网找一些资料，然后再查阅一些古籍，最后再咨询一些先辈，得到了一个结论，这货它是使用三相电的，这要接三相电，但是它需要多大的电压我也不知道，怎么办？所以又去查资料，又去翻阅古籍，又去咨询先辈，最后得知这个玩意儿配套的还有一个东西叫做变流器，那个玩意儿就是拿飞机或坦克上的直流电，而欺负直流电变成三相电来供它使用，变流器，变流器。所以呢怎么办？所以就去找变流器呗，这个东西还挺贵啊，没办法，只能是把媳妇挂到咸鱼卖了换钱，最后买来一个变流器。我们看一下变流器长什么样。首先长得非常的憨厚啊，后边有些散热孔，然后前面有些引脚输出，卖家还很负责任啊，告诉我两根红线的正负，然后了三根线是象限，就是这么个东西。所以继续呢就需要给这个家伙加直流电，测试一下它能不能工作。 OK 没问题，不就是直流电吗？咱有这个事儿，我有正点原子的小电源，看一下，就你们常见这个，我天天用的这个东西，调成27伏之后加上去没动静，没任何反应。后来我看了一下这个东西的最大功率是100瓦，所以说我感觉可能是劲儿太小，劲儿太小，怎么办？买，继续买，现在已经没有回头路了，又把摩托车挂咸鱼卖了，买电源。看一下这个电源，可以看到这个电源功率直到300瓦了，最大电流是5安，这个东西应该可以了吧，这个它不至于用300瓦的功率吧。结果呢把它接好和它相连，5安大电流加上去，两个字，死寂，没任何动静，就是大哥你多少动一下或者缓慢的转我也能接受啊，但是没有任何动静。怎么办怎么办？又去查询了一些资料，翻阅了一些古书，咨询了一些前辈，最后得到答案，这个玩意儿的启动电流非常大，工作电流不大，启动电流有时候可能将近按20安20安20个 A，已经没有回头路了，继续去把孩子放咸鱼卖了换钱，买电瓶。看一下这俩电瓶，普通的铅酸系电瓶是12伏的，但是我这次买的是磷酸铁锂的，它的电压是12.8伏，而且必须得一次买两个嘛，把它串起来，这个东西它要求是27伏，所以下一步呢就是用这俩串联给这个玩意儿叫变流器供电，然后变流器输出三相电，再把它带动。唉，真的不用点赞啊，真的不用点赞，自己人不用点赞，一点都不费劲。我看一下变流器上的线已经接好了，但是接的有几分潦草啊。下一步是把俩电瓶串起来。OK， 串好了，然后正极。OK， 嫉妒人心时候到了，如果他再不工作，我给你们直播咬舌自尽。哦，终于转起来了。OK， 然后呢，下一步就是说把这三根象限给它接上。看一下它目前的状态，里边是个自由活动的球啊，然后这边启动前按压，我按压，按压的话，它好像有个回中的过程，但不是很明显。然后马上给它通电，叮叮叮叮，哇，它活了！我是斜着拿着它的，稍等一下，我把这个电固定住。哎，回中了，回中了，回中了，那非常聪明啊！你现在可以看到它状态了吧？然后这个可以调它中间有个刻度计上下，然后假设飞机朝上走。哎，看下边会有上升，头朝下，这边会有下降，朝左呢，左右不管，斜也可以，俯冲呢，这样啊，俯冲也可以，头朝下嘛，
如果是垂直朝上呢，也可以，也可以。这折腾了半个月，就为了看这么一个球啊！下一步呢？下一步肯定是把它拆开之后再通电了，看里边是如何工作的，对吧？但是我不会把它拆碎啊，这个是粉丝借给我的，我还得还给人家。先断电。变流器已经不工作了，但是这里边还是在响，还是在工作。目前看的状态还是有，应该是里边陀螺仪的惯性在让它工作。OK， 看一下这部分，这些零件单个我几乎都认识，但是组合到一起我就不认识了。然后最中间部分是个滑环，把电路直接传到中间这部分。看这个是控制左右，这好理解啊。看左右，然后在这个位置继续还是滑环，这样的话把电传到里边去控制这个球球，这个球球用来显示俯仰，俯仰角度。然后在这个球球的最中心位置是它的核心，这里边它有个陀螺仪，继续这个启动前按压是控制它这个左右的。你看目前在这个位置，我按它，它自动回中。这个东西我看了一下它结构，如果往里面拆的话，肯定是先动这些螺丝，上面有四颗螺丝总体来固定它，但是有一颗螺丝是在线路板下边，而且线路板是手动焊上去的。假设这个滑环出问题了，我都没办法解决，所以说就软蛋拆解，我就不往里边拆了，毕竟是别人的嘛，我还得还给人家。但是我会通电试一下。OK， 就是这么个东西，飞机的地平仪。我现在已经断电五分钟了，但是它现在还是在这转。然后你看，这有两个电源。既然来都来了，那下个视频是不是该安排上了？而且刚才我想测这个玩意儿的转速，测不出来，它那个窗口太小了。